啊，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我解决如何和我的母亲的技术团队沟通联系，这样子告诉我的母亲科技什么，因为我全都忘记了，全都不知道。然后加速我的研发，加速我的研发，帮助地球早日变成星际联盟。我看到那个像水位的落差很大很大。我们这地球在这个水平呢，原来你说的那个母星呢是在这个水平呢，因为是在不同的维持空间呢，在不同的维持空间呢，在不同的维持空间，然后我眼睛看到一抹，就像那个大瀑布啊，大瀑布的下方是地球，瀑布的顶端是你那个原来那个星球啊，母星呐，现在人呐想努力啊。要往那高维爬升，有的人叫扬升，想爬，实际上爬来爬去在那里，一直在那个瀑布的下方啊，爬了一点点滚下来，爬了一点点滚下来，爬了一点点滚下来，爬不上去啊。是人类还是外星人？人类啊，人类在下面啊，人类在下面啊，在瀑布的下方，他们在瀑布的上方，你说人类啊，做了很大的努力了。你说，在我看来是爬不上去的。人类做了很大努力了，在我看来是爬不上去。对，爬不上去。为什么？我为们什现么？在因为处在不同的维持空间。因为我们现在处于不同的维持空间。哎，对，两者在不同的维持空间里边，那个他们看得见我们，我们看不见他们呢。你说这句话，我们属于不同的维持空间，他们看见我们，我们看不见他们。哎，现在的样子就是啊，什么一个情况？他们从技高临下看着人家一批一批想往上面爬呀，就像蚂蚁啊，往上爬的时候被水一冲就滚下去，冲一冲就滚下去啊，折腾了很久啊，还是在原地。你说，我借你的眼睛，我看到了，我们一次次往上爬升了，结果还是滚了下去。我借你的眼睛，我看到了人类一次次往上爬升，然后还是滚了下去。哎，还是滚了下去。还是滚了下去。哎，不过我想到了一个办法，我可以。我想到了一个办法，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哎，你说，你但说是我的想是到了一怎个么办解决？法，我想到了一个办法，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想到了一个办法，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你说，你把你的眼睛借给我。是那个外星人眼睛。你要让他请求。向他请求把外星人高维空间的眼睛借给你。你把，请母星的高维空间的外星人眼睛借给我。哎，应该是直截了当同他在说话了。我请求你把你的眼睛借给我，直截了当已经在同他沟通了，明白吧？这就是沟通。OK，我请求您把您的眼睛借给我。这个就直接在沟通。前面那句话有什么区别呢？前面那句话是转述，转述的话要通过别人，现在通过你自己，不通过别人，你自己就，实际上你同他们沟通上了吧，明白吧？实际上现在的情况就是你已经同他们沟通上了，而且沟通上的一个想法，想了一个什么呢？你借他的眼睛来看世界，哎，这不是同了吗？原来我们一开始第一步告诉你。三维空间，我们人类的空间同他们空间是不在同个维次里边，他们看我们一清二楚，但我们看不见他们。我们努力想了解他的时候，就像瀑布下方往上爬的话，爬了一两步就滚下去了，滚下去永远没有，不可能爬上去。但是刚才想到一个办法，就是你借他的眼睛来了解这个世界，这样的话，他眼睛看到的东西啊，你借用他眼睛的话，你全部能看到了。
就现在你也到了那个维持空间了，看到吧？这是关键，这是关键，而且不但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地方，而且你们还直接沟通上了，明白吧？直接沟通上了。你现在你提出问题了，你说我想借你的眼睛，我想了解什么？了解什么？你自己说啊，想了解什么？你要先说，我想借你的眼睛，我想了解，然后后面你自己加，然后他们帮你看看了以后就告诉你，现在就是在沟通。他们想做什么，就能做什么。但是，他们的想法都是善意的，因为这个宇宙里面也有一种平衡力量。如果恶意的话，会被另外一股力量清除出去。因为他们能想做什么就做什么的话，这里边一个很微妙的一个事情，能想做什么就能做什么。那么，大家都有这个能力，想做什么都能做什么。那么，他们就有一种情况，就可以拿自己的矛来攻他自己的盾，是不是啊？因为大家都有这个水平了嘛。那么，假如说有个人恶意的想法出来的话，大家群起而攻之，就把他的这个恶意的想法就消灭了。所以剩下的都是向善的，明白了吧？他们能想做什么就能做什么，但是他们做出来的都是善的，他们做出来的都是善的。如果要恶的话，他念头一想就恶的就出来的话，那也不得了的事啊。比如说，他有个想法，想毁灭掉一个什么东西，想毁灭掉哪个星球。但他这个恶的念头一出来的时候，被很多其他外星人能感应到了，他们马上就把这个人产生恶的念头啊，就想把他掐掉了。所以他们之间有个平衡在，不想地球人呐、啊，都不跟他墨迹。你的想法我不知道，我的想法我知道，而且要到了解的时候，还有情报部门，还有个时间差，在这个时间差里面，这个已经发生了。在高维空间就没有这样的事情，他们念头一想，其他人也就感应到了。如果觉得这个是个善念的，大家一起帮他；如果是恶念的，大家一起灭他。所以剩下的都是善念的，都是积极向上的，唯独这个地球啊，互相不来往，不是叫不来往，就信息互相不通，信息互相不通。外星人往下看呢，看得见他们。然后下面呢，看不见外星人，然后外星人有什么善念往地球上传的话，地球人也接不到。然后地球的什么想法呢？外星人能感觉到，但是呢，他发出去的意念过去的时候呢，相应不起作用，意念对他就不起作用，意念对他不起作用，意念对他不起作用，意念不对他不起作用，反过来有个声音传过来，意念对他不起作用，意念对他不起作用，你说你要说起意念。对我起作用，你要说这句话。哎，这句话厉害了啊！因为地球上的人都感应不到外星人的想法，如果你能感应到的话，哎，人家是牛了，牛了。所以说，要是什么信息传过来，就直接能够传过去了。你说，我和你们是相通的，而且我也愿意相通。这么一来的话，这么一来的话，他们的那个善意的信息啊，技术上的信息啊，就源源不断的传给你了，源源不断的传给你了。你只要就像烤一个磁盘一样，你一下子全烤给你了，然后你拿来这个磁盘，慢慢慢慢分解，慢慢琢磨，慢慢研究就行了。你所要的东西全在里面，就是你想要的东西一下子就炸给你了。接下来你就接触到了，慢慢看，慢慢铺垫，就是慢慢研究就行了。啊，
是你借他的眼睛来看世界，看明白了一个，然后你直接拿他们的技术资料，拿了技术资料，当然了，还要一个慢慢理解的过程，有个理解的过程，毕竟从他们有个差距在那边，但是他把资料给到你了，接下来才是慢慢琢磨，慢慢研究他们的资料。对他们来说呢，好像没有个研究的过程，因为他们之间要互相通的，一个人有什么想法，另外其他人也收得到，互相之间通的，水平都差不多的。如果有个人产生恶劣念头的话，其他亲戚朋友一下子把他灭了，把他念头给灭了。如果好念头的话，大家一起帮，哎，大家一起就上升了。比如说，我们现在要去把太阳的效率提高，一个念头一出来，一个大家觉得，哎，这个是正面的，大家有这个需求，要没有发通知，没有号召什么之类，大家一起去行动了。所以啊，跟太阳加氢气啊，提高太阳的效率啊，干起来很快。但是呢，要地球人呐、啊，不要搞核试验，不要搞核试验，他们互相都在一年。像跟这些船，但是船来船去都是船跟外星人自己，地球接收不到，地球接收不到，也不再接收。外星人也知道地球人没有能接收到，没有接收到，实在接收不到，他们就是只能就飞碟下来了，下来就麦田怪圈，麦田怪圈写在那边还是看不懂，还是看不懂。这个得出来的结论，绝大部分地球人就是聋子和瞎子，一个聋子和瞎子，从宇宙里边是脱节了。是宇宙里面脱节了，从宇宙里面是脱节了。脱节的原因，脱节的原因呢、啊？脱节的原因呢、啊？脱节的原因呢、啊？是地球啊，生产出来的外星人生产出来的是，应该可以加一个罪字，没有企鹅，就是最古老的宇宙里面最古老星球是什么？就是地球，因为他们生产的时候是最原始的技术，所以造出来的东西啊比较差。然后以地球为基点，然后他们一点点生产其他的东西啊，所以生产的东西啊，越来越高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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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那个就那个往那个银河系里面蔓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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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然后这个地球上是最原始的，但是为什么人家总是说写那些，编那些故事的人呢、啊，总是说要外星人摧毁地球，摧毁地球啊！你说他们会摧毁吧？这是他们的原始、最原始的发源地啊！如果一个人把他自己的发源地也摧毁掉了吧，这说起来，就是灭掉根的话，他就不会有长进了。所以啊，地球人干了很多的坏事啊，一会把太阳搞坏了，一会把这边污染了，一会在星际里面发射了一些不适合的东西，哎，外星人只是把它收拾残局，但是没有说要把地球把它毁灭掉。重大的一个原因，因为这是他们的，这是他们的故乡，地球啊，地球啊是外星人的故乡，所以他们最原始的，最原始的就是就像我们很多人啊，现在，进了大城市了，或者出国了，但是啊。它原始的地方在哪里啊？在每一个小小的一个山城里边，连电也不通，水也不通，抽水马桶就更不要说也不用说了，见都没见过。但是说来说去，在还是他的故乡。所以啊，你看原来在外面打工的很多人呢、啊，都是春节的时候、放假的时候，往最穷的地方去跑。为什么？这就是他的故乡。哎。说到这里的人，那外星人说在描述这个事情，眼泪都要下来了。但是想到那边的贫穷落后啊，就像那个，中国的那个疝气啊，贫穷落后啊，他们想去帮，但也是帮不上。为什么？你比如说有大量的物资想运进去，路也没有。你说直升飞机降下去吧，连直升飞机降落的地方都没有。你即使位置那个。物资啊送到了那边以后，对他们来说还是一个废品，因为他们不会用，也不去琢磨。现在地球同外星的落差就那么大，但说到底，地球啊还是他们的故乡。但是啊，
但是好多现在的外星人根本就没有到过地球啊，但是他们的祖先曾经就是从地球上出来的，所以他们对地球啊充满了感情。如果这个时候有故乡的人呐、来谈合作，或者要互相传递信息的话，哎，他们是欢迎、欢迎再欢迎，很愿意这样，是不是啊？他们那一直在接收地球上的信息啊，或者是往地球上发射信息啊，但是能互通的人不多，不多。你想说什么吧？请问第二点，那突破口是什么？我们这些技术，我的计划大概有七八，有9条、10条，突破口是从哪里开始？现在我现在是做光环，解哎，决水粮食战，粮食水战争原因，是不是我还要加上那个心电感应，把人类心电感应装天线，外星的天线？这个你刚才说到心电感应了，第一条就是心电感应。你没有心电感应的话，你怎么同他沟通呢？而且，他拷给你的像那硬盘拷给你了，拷到你脑袋里了，或者拷到一个放在你的桌上，放在你桌上，眼睛看不见的，他们是看得见，放在你桌上了。你是看不见的，你必须要通过心电感应去感应里面到底什么一个东西啊？请问如何到底什么一个技术更快？啊？如何更快？就是没有，不要再拖延了。哎，这个在于你，不在于他呀。那外星人能看到我现在缺什么？缺我学什么方式方法？缺什么设备？心电感应是靠你，心电感应在于你自己的设备啊，就是你身体啊，你要怎么样把你的身体去感应到这个信息啊？这个不借用你任何设备，就是你的身体。你看，我临牌的时候，你看我借用什么设备嘛？什么设备也不借用，我连线的接了连线的也只是人与人之间的接了联系。同外星之间沟通啊，我没有借助任何人家的设备，因为人家的设备还是三维的，你拿着他的东西啊，还是接收不到高维的。你唯一的本体什么？脑袋、身体，就是从你的头发到脚底，这个才有用的。你周围的，其他东西啊，那个辅助工具啊，一切都是用来同地球人沟通的。而不是同外星人沟通的，从外星人沟通的，就是从你的头发以下到你的脚底以上，你怎么把你这段功能把它发挥出来啊？现在全告诉你了，怎样把这些？哎，这个要靠你自己了。你告诉你不要现在不用打他，不用多问了啊。实际上已经给到你了，你静下心来啊，你给到你了。你要的技术资料已经拷给你了，像明白吧？就像一个东西，你给到你了，硬盘已经给到你了，放到你桌上了。现在你要做的事情，你心电感应，你的心电感应到你这个桌子上放的那个硬盘里边，到底讲了什么？你要的他都给到你了，现在就看你怎么破解开了。所以你要练那个心电感应，心电感应呢？哎，这个人间的事情到底怎么做呢？有的人通过冥想啊，有的人打坐啊，但不是说打坐一直打下去啊。冥想打坐只是开端，开端以后啊，慢慢人灵敏度高了，比如说花个几分钟时间，灵敏度高了，那么就可以感应他那个这个东西啊，这个硬盘里边写的到底什么东西，然后你去感应它。所以你要联系的，你要知道的东西都拿给你了，关键问题你怎么把它读出来？这次没有密码，这次还有密码的，没有密码，就是你怎么去感应它？现在的问题你怎么感应它？所以呢，你怎么感应它？我也不知道怎么教你啊。这个大概你慢慢去体会体会啊。就像我这个是天生就有的，你应该也有这个功能，你怎么把它发挥出来？现在呢，我也不知道怎么来教导你，因为像那个教这个事情呢，到未来
哪一天方便的时候，到时候我召集十几个人呐、啊，在现场，这个不是临牌，临牌是用我的能力来帮人家，在现场呢，我是把别人的能力把它激发出来，哎，这个一定要在现场，一定要在现场，因为什么一定要在现场呢？我要把信息分解到，把一个复杂的信息、立体的信息，我单个发射。分解到现场，比如说现场有十个人或者15个人啊、哦，我开始带徒弟了，一个啊，实际上我以前带过，全部被公安砸掉了，人家乱报道以后全被公安摧毁掉了，也就是说，在现场，我呢把那个信息分解到不同的人身上，单一信息的时候呢，人家就能感应出来了。能感应出来就一点点来，一点点来。第一次我感应的是这个，你感应的其中的一个角色，一个信息。后面再复杂一点，再复杂一点，再复杂一点，一点点来。就像我现在是全方位都可以看。然后呢，你们要练的时候，你全方位全部看的话，你混在一块，就像那个我们看的太阳光，赤橙黄绿青蓝紫，赤橙黄绿青蓝紫的混在一块，一说白光，白光你们就一般来说没经过训练的人就读不出这个白光的。含义什么呢？我用个三棱镜，把它分解成赤橙黄绿青蓝紫，一个人读赤，另外一个橙黄绿青蓝紫，然后每个人读看看这个光线里面，赤橙黄绿青蓝紫里边有什么曲线，有什么缺陷，或者要改变的话，要改造的话，或者里面包含了什么信息，每个人读啊，每个人读哦，他说我这个光里面。发现有一个问题，有个亡灵，什么亡灵在里边？哦，那么我们同他沟通好了一个，这个打开了三棱镜呢，再通过三棱镜回到原来的白光，明白吧？先散开，散开以后每个人都在里面工作，工作完了合起来，再回过去，一束光又出去了，表面上看起来是原来一样，实际上你信息不一样了，变掉了。那么。将来啊，是合适的时候，到时候聚集到一块的时候，我来教你们，大概差不多15个人同时进行，就像我最初的时候一样，哎，这个就是我把一个复杂的信息包把它打开以后，每个人身上放一部分，这样你们就能读出来了，一点点训练。训练了一个人以后呢，读得多一点，再多一点，再多一点，再多一点，知道的就比较复杂了，啊。哎，这里边对不对？现在我同你讲啊，你说那个训练单一的信息。就像那个我们学英文的时候，学先学单词，字母、单词、语法，简单的造句，一点点来，然后复杂的，然后看文章，就像一个到时候训练的时候，实际上我以前从2010年10年前了啊开始啊训练过一批人呢，训练过一批人，我把那个信息啊分解到不同的人身上。然后啊，那个在中国那边啊，信息分解开来，那些人有好多人呢，第一次来，从听都没听说过的，到我现场，我训练那个半小时啊，人就开始能有初步的那个能够读那个信息的能力了。但是南方都是乱报道，说那些人叫托，说是说诈骗，这是托，因为他那个根本就不愿意去了解，在无神论的国家就这样，就在那个地方就。没法搞了，所以实际上就是训练那个分解开的信息，分解到不同人身上。但是外人不懂，把他们的恶的想法强加给我们，说那是托，明白吧？所以在中国是没有这样的环境，没有这样的环境。现在呢，未来我们看有办法的时候，我们聚到一块，到时候，安排十几个人，我教这个事情。把它分解成不同的信息，分解到不同人身上，一点点练，然后慢慢就可以读懂宇宙信息了。所以呢，这段时间呢，你如果能
读得开，你就读；读不开，先放在那边，先把你那个人间的事情先做了再说。因为这个没经过训练，真的还做不出来，一般的人呐。我刚才说了，在银河系里，他看着你，但是你自己感觉不到啊，你自己感觉不到，所以说你要借他的眼睛来看。你借他眼睛看的时候，你想要的技术，你借他眼睛借了以后，他把那个技术就考给你了，考在硬盘上给到你了，给到你以后，后面要靠你自己把它读出来，也就是你借他眼睛呢。因为你借他眼睛呢，也是短时间的，不能长期借。为什么就不能长期借呢？因为这个是很抠，就像一个，我干一件事情呢，能够充的电的容量，比如说够半小时，那半小时用完了以后就没电了，没电要搞的话，要到隔一天，等到充完电以后才能开始，这是很耗体力的。这个说的是你自己这边，你借他眼睛的话，要消耗你。体力消耗你能量的，大概，请问我念佛咒是没有？没用的，没用，一点用都没有，毫不相干的事情。所以呢，这段时间，你先计划一下，只是计划一下，有这么一个事，我先告诉你，可以训练的。因为这段时间呢，你要忙到那个要学习什么之类，先把那个事情放在学习上，先。到那个时机成熟的时候，我们召集的一些人放到一块，开始训练你们。开始训练就是训练的过程，这是一个我把那个信息就像一束白光，经过一个三棱镜分解是赤橙黄绿青蓝紫。我现场的人每个人训练，你读赤橙黄绿青蓝紫，每个人读一个信息，然后看这里包含着什么密码。然后读完以后，读的过程当中把里边信息把它扒出来，做标记。你认为哪地方应该改动呢？把你的想法再写到里边，接收了以后，每个人都完成以后，然后我再回到三棱镜里面，把这束光再还给那个主人，就是相当于我上课了啊，把书上面要做笔记的，要想改动的，要怎么修改的，一个任务要怎么教你做的，你可以把你的那个写在上面，写在上面再作业交给老师去。明白意思吧？就相当于这个过程，这个可以，倒是可以教你们的，但是这种教一定要在现场教，一定在现场教，没办法悬空教。也不是叫凭空想出来，日积月累，是累积出来的。累积出来，最初的时候，我们说像地球上的时候就这个样子，然后它逐渐提升，逐渐提升，逐渐提升了一个能量越来越高，越来越高，然后到了一个想什么就来了，想什么就来了，想什么就来了，也想什么就来的意思是什么？他的意念能够产生他想要的东西，当然这个东西就像一个打印机。我想打什么字，他就自然打出来了。但这个还是他自己创造的，明白吧？还是他自己创造的，只不过现在的人直接用他们前辈一步步做出来的事情，利用他们现有的东西在做事情，感觉上好像跨过了一步登天的感觉，实际上还是他的前辈一步步做出来的。然后我为什么临盘当中能够？把疾病解决了，或者把一个信息破解了，实际上我直接就借了高维空间的能量，和直接借他们的技术，实际上就是在应用当中。那么我讲的那个事情呢，就是你要破解呢，未来到了什么时刻，培训你们教你们的时候，就慢慢就把这个能力开发出来。现在就是你能感应到多少算多少，因为这毕竟还是要训练的嘛。所以说还不是马上能实现，
要能实现的话，还是要人聚到一块，聚到一块的时候才能做这个事。这个计划你就知道了，你差不多心里有个数，是这样。但今天做不成，为什么？你今天你还在瑞士那边呢，我在美国这里呢，毕竟隔了那么远。你就说地宇宙上面没有恶的势力，没有恶的外星，就是地对，球人比较恶，这个。对，最恶的就是地球人。就是外星人之间有个恶的想法的时候，其他人马上就能感应到，感应到的时候，马上把他那个一起把那个恶的念头把它消灭掉了。然后呢，那外星人要地球人有对地球人有这样的恶念的时候，外星人就马上感应到了。但是呢，感应到有好多那个外星人要灭他这个念头啊，信息传不过去。能感应，他们能感应到，但信息传不过去，地球人也读不出来，就，哎，这样就断掉了，断掉了以后，那么到实在没办法的时候，外星有其他的方法，比如说竞争呢一直叫嚣，一直喊着要做核试验，核试验，那么如果做核试验的话，就会把通过共振把太阳给搞坏了，而外星人所有的能源都是来自太阳，他们不吃饭不喝水要靠太阳。如果把太阳搞坏的话，那些人意味着有生命危险了，外星人。所以啊，在2020年的4月14号那天呢，外星人呢，一把尖刀丢下来，丢在那个金正恩的心脏偏右，心不跳了。那这个又是高维空间扔过来的尖刀，地球人就看不见，就把它灭了。也就是说，他不出手，要出手就让那个致命的了。缺一个转换器，高维空间的信息到低维、三维的转换器，缺个转换器。不是转换器，而是人类有限制。这个不在于外星人那边，外星人能感应到地球人的想法，说明他们那个路是通的。关键问题，地球人感应不到，外星人传不了东西，问题出在地球人这边。所以那个金正恩一直说要做核试验，一直要做核试验。外星人是知道的，那外星人叫他不要搞核试验，不要搞核试验，他接受不到，接受不到，他还得要叫嚣的话就把他干了，不然的话，给世界造成很大的祸害。如何解决？是通过教育还是装芯片？给地球每个人装？不是装芯片，我刚才同你讲了嘛，你要读懂这个，读懂要心电。心灵感应。对，还是说的那个心灵感应。心灵感应。啊。就是教育要通，要教育每个人要开发自己心灵。哎，不是，这个同那个没关系。你说的那个同教，你说的教育是地球人的教育啊，同我们所说的是两码事啊。哎，这个是两码事，这地球人的做法同他们的没关系。我讲的就要这里边有个步骤，要训练怎么能那个心灵感应同他们。这个我们说的心灵感应，不是普通的地球上的人与人之间稍微能感应一点点，还不是这么个概念，要不同维次的去感应。就像我平时临牌的时候用的就是不同维次之间的感应。是有机会的，是将来训练这个，但现在那个互相人都见不到的情况下，就没法做这个事。那以前就外星人在这个地球上面做事，想办法把维度升级，当时为什么会失败？没说失败，是没人。没说失败呀。他们没是是没有说失败，是他建造了更高的维次空间以后。他上了更高维次的空间的，就像我建了一个新房子，我搬家搬到新房子里面去了，然后隔了一阵子，又升级了，我又技术又提高了，我重新再建个房子，又搬了一个房子，原来老房子还扔在这边，就是地球就是他们最早的房子丢在这里，是这么一回事，好，你琢磨一下子啊，就这段时间呢，心灵感应上面要训练的做不，就没见面情况下没法做，见了面，而且召集大概差不多10到15个人同时进行，就是说层层黄帝青蓝紫每一个角色，有个人值守，
然后每个人读个信息，那就是每个人都要有一个信息完成，然后每个人对着这个信息做事情，做完以后，然后再合起来，再回去。进来的白光和出去的白光是两码事了，进来的是原始的，三棱镜分解开，我们工作完了以后再合起来，再变成白光，表面上看起来还是白光，但内容你改了啊，这个事情你改变了，再传回去或者传到哪里去，那么我们的信息就包含在里边了。而这个信息都是想善的，没有恶的东西在这个信息里边。就像人家经常说，哎，你帮我把谁给灭了？用什么给灭了？我一般来说不会帮人家做这灭了什么事情，找原因，问题在哪里边？比如说，美国现在那个安妮法闹得很凶，人家说，哎呀，把安妮法灭了吧？哎，我是怎么看这个安妮法到底怎么回事啊？一看呢，变成附体了，是什么人附体了？原来是美国南北战争的时刻。去世的三方的灵魂没安息，附体的他们为什么？哦，原来那个年代啊，那个马克思恩格斯的理论入侵了美洲大陆，把北方的资本家搞得神经慌慌，把南方的张元主搞得神经慌慌。北方的就怕人家说资本家赚起来利润什么之类的，哎，他怕工人起来闹事，要推翻他们。南方的张元主一听，原来要通过那个。奴隶社会要变成进入到社会主义，什么共产主义之类的，他心也害怕，把被共产掉了，所以上方都是怕马克思主义，那个理论传过来，大家都害怕，大家都害怕，然后就搞了这个南北战争，而这个黑奴啊，在里边啊，只是一个其中的一个劳动力而已，这个劳动力是被北方的那个大。的联合设备、机械设备取代呢，还是通过什么战争把它解放出来呢？哎，实际上就是一个差错了。现在我们通过灵媒才知道，哎，就是昨天我灵媒的案例当中就讲到了，实际上人的认识啊，同实际的差异还是很大的，所以一定要把那个看清楚到底一个什么一个信息搞明白了，才搞才对。就是一个解放黑奴的话，这只是。里边那个小插曲而已，当然，人家那个现在历史学家就把一个南北战争起因和结局都是一个解放黑奴那边的，人家不是，起因是一个马克思恩格斯的理论入侵了美洲大陆引起的引发的连串的事情，所以问题在这里呢，所以一定要看那个天书。而那个，因为那个外星人呢，看我们地球上什么都看得见，所以他把每个事件都记录下来了，每个事件都记录下来了。所以呢，你要看就看他们记录的是什么，去看这个，啊，所以呢，将来，借眼睛看天书。哎，对，借眼睛看天书。当然，因为，如果光借他们呢，因为你借他的时候，你的那个体力啊、能量，持续的时间不会太长，所以你以后就看不见了。一会就看不见了，而消耗很大的体力。那么怎么样，随时随地都能看呢？将来训练完了以后，你具备这个能力，直接看他们写好的天书。这样的话，就不要每次都喊着"哎，我要看个什么东西，你帮我看一下"。实际上，天书上都写好了，你直接把那个单子拿出来读就行了。将来就是有机会的时候，训练你们那个读天书的能力。因为现在那个。现在的条件有限，比如说经济上的条件、方方面面的条件，大家都不成熟，啊，还要奋斗几年才能实现这个目标，那先这样啊，这段时间你把学业先搞好，然后你的想法可以想，然后呢，你那个技术，实际上你有什么想法，他们其实知道，技术会源源不断给到你，但关键问题怎么把它读出来，这是一个大问题，就是现在差一个。就差一个心电感应的能力，而这个心电感应的能力要训练，到时候我来想办法跟你们训练。但是现在那个技术条件有限，说到底就没那么多钱了。如果有那么多钱的话，我请一个专机一包，
过来把你们接过来，就今天说好，明天就开工训练了。关键因为你现在没有钱，没办法做这么一个事情，还得奋斗个几年。这个事情还得要读懂里边的天书上怎么写的，明白吗？他会给一个告诉你一个什么一个想法什么之类的，但是他不会直接把你动手把你给把什么那个干了，他告诉你一个问题是出在哪里边，然后你从哪个环节上去解决，不是我们机器人想象的，我一个恶人，你把我一拳把他打死了，不是这样，他把你告诉你这个问题的起因在哪里边，然后。怎么来慢慢解决这个问题？这个解决这个问题，那个不是暴力性的、伤害性的，而是和解性的，明白吧？倒是，倒是。那就这样啊，好，再见啊，okay.